这颗珍珠，卖了捐送给乡里所有的孤苦，邻人还会说我闲话，对我指点。十娘，别啊！那价值万两银，万两银啊！李甲，李甲，假情假意，待我如此，你我情缘，竟是我一厢情愿。这箱中百宝不下万金，是我数年风尘卖笑所积下。自从遇到李郎你，情投意合，我自以为终身有靠，真爱直至眼前，只求归见父母，怜我命苦，收我做个孝媳，终身无憾。谁知李郎你见利忘情，在银钱面前，所有的花前月下尽是粪土。哈哈哈。